好，多谢吴欣遮尔详细的解释。继续咱要来关心的，就是一个台湾的女性去到北流畅水，结果呢，伫咧海关的时阵去互人带去房间来搜查，毋但是规身躯互人摸了，这个海关呢，佮要求伊爱脱衫裤，互伊家己是感觉真委屈。咱的外交部是回应讲，即马已经有甲北流来查证，对方是强调是依法来搜查。咱国也表示来尊重北流因维护国安的立场，也毋过建议伫咧安检的时阵，应该就要好好甲当事人讲互清楚。我听过脱衣服，但是没有听过要检查私密处。叫示意把我的屁股搬开。我就是去潜水的，我没有要去干嘛。我不知道我为什么要被对。我蛮意外的。讲起代志发生的经过，也是真惊吓。过来一个查某囡仔甲好朋友10外人，小向去北流畅水，入境当地机场了后，敢若是等待出关到点外钟，就先去便所才当来提行李。毋过当事人控诉身份查验、行李检查拢无问题，向互海关带到房间内底，毋但要求全身烫光光，甚至连私密的所在拢详细检查。大使馆后来有了解嘛？了解的后来跟我们讲说，是因为上个月有大陆人跟2个帛琉人去把毒品塞在私密处，也没有台湾人在那边贩毒，那为什么要对台湾人加强检测？透过咱驻外馆了解，北流的加强查验，原来是由中国人甲当地人进行将毒品藏伫私密的所在，想要闯关。毋过原本欢欢喜喜吹佚佗一年把全部变掉，也互当事人满腹委屈，感觉真见笑。我国大使馆向帛琉政府相关部门查证事件原委，帛方强调，本案系依法进行搜查，对帛琉民众或外来旅客都一视同仁。我方尊重帛琉政府主权行使及维护国境安全的立场。虽然外交部表示尊重北流政府主权行使维护国境安全的立场，对外籍人士入境有审查甲准驳权，毋过伫这场代志了后，已经向当地政府建议，执行安检进程应该妥善向当事人来说明。记者综合报道。